是我人生第一次，你说什么感受？炸、啊啊、点就在我的脚下，在我的后边。<laughs> 当时我就麻了，放一条之后我就麻了，我就在那，我就不能动了。来，椅子，先哥。<laughs> 嗯。哦。 他们当时每个人都来扶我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你们最好这个时候都远离我，别扶我。我觉得我的心脏可能会骤停。没啥影响，撞的那一下，撞后背那一下。刚开始我都发怵的。你们导演。哎，梁哥，哎，梁哥，不要说，哈哈哈！请梁哥说。哎，觉得人生还挺有意思的。啊。 还挺有意思的。<noise> <noise>